疾管署今天晚间宣布，国内新增首例儿童确诊猴痘的个案，带您来听疾管署的说明。这名四岁男童的话，是从6月1号的晚上开始，陆续有发烧、眼睛的这个结膜炎相关的症状，还有手脚出疹、以及手部跟躯干有出现水泡等等这些症状。那在6月5号的时候呢，到医院就医，因医师诊治怀疑是猴痘而采检通报，那于今日确诊哦。那他的这个曾经确诊过同住家人是一个同住的亲戚，30多岁的男性。那在这一位这个亲戚确诊的这个个案，他5月15号发病之后呢，是跟这一名这个今天公布的4岁男童呢，有这个日常生活的一些接触啊，所以目前研判这是一起家户感染。罗玉君表示，男童在发病之后并没有前往幼儿园，所以幼儿园的感染风险低。不过卫生局还是会前往幼儿园进行了解，只要评估有跟确诊的幼童有密切接触的师生，都必须要采取21天的自我监测，留意是不是出现红疹、发烧等猴痘症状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60分钟，掌握全球脉动。World News 9。陈雅玲，世界晚报，给您崭新视野。